今天我们把猫猫们带进了沙漠，第一次的沙漠体验有点奇妙。最聪明的走走最先开始刨沙，这个猫砂怎么自己还会动啊？而墩墩走在沙漠里，后脚还踩在前脚踩过的印子，很多种毛毛的梅花小录音了。虽然已经下午6点多了，但这沙漠里的太阳毒的人和猫猫都得躲躲。第二天早上不到7点，趁太阳还没有升起来，我们和毛孩子直接爬上了沙丘顶端，他们立刻沿着尖尖走起来。哎，怎么还亲热起来了？最后，他们还是没忘来自 DNA 的记忆，一一在此地完成了他们神圣的事业。你们看墩墩这个姿势，是听见埃及祖先的召唤了吗？做人做事儿，总是从容面对。